们在维修电路的时候呢，经常会碰到一个电子元器件，就这个4角的元器件，大家应该都知道啊，它叫做光电耦合器。那么通过它的名字呢，我们也可以知道它有2个功能，第一是信号的传递和耦合，第二呢是有一个隔离作用。那么由于它受到广泛的应用呢，在电路中的故障率呢也是相对来说不低的。那么这个东西坏了之后呢，我们去测量呢也是比较麻烦，因为至少我们要用2块万元表，一个指针万元表和一个数字万元表呢，才能准确测出它的好坏。那么今天我给大家推荐一个小工具，这个东西啊，我们就可以非常快速的测出这个光电耦合器的好坏，而且呢也可以在路测量，不用拆下来。首先呢，我们看一下，它这里是有一个 Type C 的一个供电口，我们只需要一个手机充电器啊，给它接上电源。我们再来看一下使用方法，在测量的时候呢，我们这个小工具的这个引角会对准光耦的原点，也就是光耦的一角。然后测量的时候呢，这个测量工具的指示灯如果一直闪烁，代表这个光耦是好的；那么这个指针常亮或者说是不亮，那么代表这个光耦是坏的。我们现在来实际测量一下。首先这个角对准光耦的原点，我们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可以看见这个指针在正常的闪烁，那么证明这个光耦是好的。这是第2个啊，也是好的。这是第3个，也是好的。那么这边我找了一个有问题的光耦，我们再来测一下，看它是什么现象。我们这个角对准它的一角，也就是带原点的这个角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指示灯亮了，但是它没有闪烁，那么证明这个光耦就是坏的。那么在维修中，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小工具快速的测出光耦的好坏，非常的方便。